你咪正在服用心脏药物呢？药物会俾我哋一种错误嘅安全感。即使一个人用咗心脏药物都好啦，佢食多咗饱和脂肪或者反式脂肪、快餐垃圾食物、红肉同埋加工肉类、糖果、加工食品等等，仍会加剧炎症，并且心血管疾病恶化。呢个系事实，但系有希望啊！一项针对31000多名成年人的研究发现，通过进食富含蔬菜、水果和鱼类但是肉类含量低的饮食，可以大大减少心血管疾病的复发，而不仅是药物治疗。心脏健康的饮食可以将他们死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降低 35%， 新的心脏病发作风险降低 14%， 心力衰竭的风险降低 28%， 中风的风险降低 19%。所以要食蔬菜，健康的心脏是始于健康的饮食啊。